公子，小心呐！这么容易开的门，小心有机关。别怕，我们先进去吧。看来，这个房间是个尽头了。难道这具骷髅会是杨顶天？心法？不会吧，这只是一块普通的羊皮啊。你拉紧一点。公子，这是乾坤大挪移的心法哎。乾坤大挪移是武林人士梦寐以求的绝世武功，你看起来好像并不是很欢喜。咱们在这密道里面没有米没有水，如果出不去最多只能待个七八天呢。就是学会了这至高无上的武功又有什么用呢？奇怪，陈坤为何不把这乾坤大挪移的心法拿走呢？没看到杨夫人的尸骨，像是她当时的心在杨夫人身上。公子，你在说些什么？哎，校长，你告诉我，你怎么知道羊皮上的秘密？那次老爷和小姐谈起这件事，我经过不小心听到的。他们是明教教徒，不敢擅进密道，违反教规。这杨顶天因为女人而死，陈坤因为女人把武林搅得天翻地覆，咱们把他葬了吧。嗯。想必杨夫人不知道杨顶天给他写了封信，便已自杀了。哎，公子，拆开来瞧瞧好了。只怕不敬。说不定杨教主有什么遗命呢。万一杨教主信里有什么未了的心愿，如果公子有机会出去的话，也好转告老爷和小姐，可以完成杨教主的心愿呢。竟余命在旦夕，有负前教主重托，视为本教罪人。盼夫人持此亲笔遗书，召聚左右光明使者、四大护教法王、五行奇使、五散人，百余遗命，不论何人重获圣火令者，为本教第34代教主，不服者杀无赦。令谢逊暂设副教主之位，掌理本教重务。看来他早知道夫人和陈坤的暧昧关系了，而留下这份遗书。只可惜杨夫人没看到这封信，否则明教也不至于如此自相残杀，闹得天翻地覆啊。小周，你看这里画了个图啊。余将以残存功力掩石门而和成坤共处，夫人可依密道全图脱困。当世无人有乾坤大挪移之功，即无人能推动此无妄位石门，待后世豪杰练成，余及成坤骸骨朽矣，顶天景白。这是密道全图，有这个全图咱们就能出去了。对，可以出去了。现在我们在这个位置，从这个门出去，再经过哪儿啊？小赵，过信道，进到兵器室。什么？这儿
唯一的脱困之路正是被那和尚用大石头堵住的那一条。得此密道全图和不得又有什么差别呢？杨教主在遗书上说，只有乾坤大挪移神功才能推动石门而出，就算练成乾坤大挪移，我又不知道吴万卫在什么地方，图上也没说呀。公子，你是说吴万卫吗？那是伏羲六十四卦的方位之一，其阳在南，其阴在北，吴万卫在明夷位和隋位之间，我想应该在那个地方了。你说的是真的吗？嗯，真的有门。公子，你试试看这里。那我试试看。小赵，都是我不好，害得你陷于困境。不是我不好，是我带你进来的。小赵，别说我觉得你是个谜样的女孩，你为什么装成丑样？为什么装成不会武功？甚至你又懂得深奥的五行八卦呢？或许你有难言的苦衷吧，你不说我也不勉强你了。公子，不如你来练一练乾坤大挪移心法好不好？说不定你聪明过人，一下子就会了呢。明教的几任教主穷毕生之功也没几个练成的，他们既然当得教主，自是个个才智卓绝，我在旦夕之间又怎能胜得过他们呢？你会九阳神功，也许能超越他们。你怎么知道我施展的是九阳神功啊？反正被困于此，闲着也是闲着，也许你有天赋，很快就学会了乾坤大挪移，那么咱们离开这儿就有望了。很难看，是不是走火入魔了？啊，这乾坤大挪移心法乃在颠倒体内一阴一阳一刚一柔的乾坤二气，所以脸上会显出青红之色，那是体内血液沉淀，真气变幻之象。嗯，你的脸色已经恢复了，看来你已经练成了第一层，真快呀。美人体内的潜力原极庞大，只是平时使不出来罢了，在面临危急状况的时候，一个手无缚鸡之力的人往往能负千斤，以往修行这心法之人，只因内力不够勉强修习，反而变得心有余而力不足。我不懂。简单的说，一是因为我求生心切，逼迫自己速练速成；二是我已练就九阳神功，本来我体内积蓄的力道因未得到高人指点反而使不出来，现在这乾坤大挪移心法把我体内的潜力激发出来了。既然你有超越一般人的一笔，那就赶快打铁趁热吧。每次练到此句就觉得心跳加剧，气血翻腾了。你练到第几层了？第七层。啊，乾坤大挪移能练到第七层，你已经超乎常人了。弟子张无忌无意得窥明教神功心法，
只在脱困求生，并非存心亏欠贵教秘籍。吾今若能脱险，自当以此神功为贵教尽力。连带教主在上，请你们保佑张无忌公子重整名教，光大列祖列宗的威名。公子，你不如休息一会儿，养足精神，早点练成神功。我只要学了乾坤大挪移，已经是福泽功德了，又何必人心不足贪多误得呢？应该要知足常乐，要适可而止才好啊。公子，你是哪几句还没练成啊？我总共有19句，是这句、这句，还有这句，这些。小赵，你记着干什么？没干什么，我想连公子也不会，倒要看看是怎么个难法。公子，你去试试看，能推开这个石门吗？乾坤大挪移啊。不对啊。怎么不对啊爹？就算是乾坤大挪移，没有足够的内力是不能运用自如的。爹，不要再乱猜了，待会儿等他打完了过来问他一下不就得了。林老前辈，这一阵没让你失望，先撑下场面吧。曾阿牛的武功又精进不少，真是邪门了。阿弥陀佛，贫僧少林派元音。是你，当年就是你在武当山力救我爹灭龙门镖局，害得我父母因而惨死。这些人，你一定要牢牢地记住，别急着报仇。要慢慢的等下去，只是一个都别放过。张无忌啊张无忌，今日的大事是要调解六道门派和明教的仇怨，千万不可为了一己私心闹得难以收拾。少林派的过节日后再算账也不迟。施主强行来此出头，到底受了何人指使？我问你话，你为何不答？我来是盼望六大派和明教罢手言和，并未受任何人指使。要问六大门派跟魔教罢手言和，难上加难。如果施主不是魔教之人，出家人以慈悲为怀，我可以不为难你。请下山吧。怎不见贵派的元真大师呢？元
元真师兄。这次六大门派围攻名将，实则是受了奸人的挑拨，在下深知其中曲折原委，斗胆先请西武止戈查明真相，谁是谁非，自可秉公判断。施主指名找元真，难不成你所指的挑拨奸人是指他吗？不错，只要元真大师出来跟在下对峙几句，我保证他的奸谋就能大白于世。你这小子奸猾无比，你明知元真师兄已经不可能出来跟你对峙啊，你硬是指名要跟他相见，那你何以不让武当派的张翠山出来对峙呢？元婴大师，跟你说话注意分寸。元婴大师，这张武侠的名讳其实由得你乱说的。普天下之人皆知张翠山自甘下流，受魔教妖女的诱惑，最后落了个好色之报。不许你侮辱张武侠！出家之人据实而言。你住口！元婴大师，这龙门镖局的血案并不是张武侠所为，请不要如此记恨。何况张武侠都已经自刎身死了，再大的仇恨都应该化解了。大师是出家人，四大皆空，何必对旧事如此念念不忘呢？哼，小施主你武功了得，我没话可说。不过我要问你，你为什么这样口口声声的要与元真师兄对峙呢？用意何在？元真大师俗名混元霹雳手陈坤，他昨晚混入了明教内堂，亲口吐露就是他设计挑拨了六大派和明教之间的不和。不可胡言乱语，污蔑我少林。当天下英雄之面，万不要当天立誓，此事千真万确，若有虚言，万劫不得超生。片面之词，不可轻信。所以晚辈才需要元真大师出来当面对质啊。元真师侄是我空见师兄的入室弟子，佛学精深，除了这次随众远征魔教之外，多年来从不出寺门，如何能是浑元霹雳手陈坤？更何况元真为我六大派苦战妖孽，历尽元寂，他死得清明，岂容你？历尽元寂，陈坤死了吗？出家人不打诳语，我以少林掌门人身份向你保证。空文大师所言不虚，他和我师弟李天元比掌，结果是一死一伤啊。奸贼啊奸贼，你一生作恶多端，终于有这么一天。哟，坏了，元真扶助罪魁祸首遭了应得之报，原是极大喜事，可是从此无人对质，真相反而不易大白。施主明知元真师侄已死，却将一切罪名推在他身上，我岂能容你？老衲要动手了。师姐，我可是过来人了。
云纵。这少年怎么会有武当派的踢云纵呢？哼，施主，你这是逃命，不是比武。大师招招要我的命，我就只有逃了。大师如果真要比武也行，小可奉陪。不过要是我赢了大师，那要如何？好，年纪轻轻口气倒不小。如果我在拳脚上输了你，要杀就杀，要斩就斩。大师言重了，若是晚辈输了，自当听凭大师处分，不敢有半句一言。若是侥幸能够赢得一招半式，还请大师退下光明顶。老衲不信龙爪手治不了你。少林派龙爪手乃天下擒拿法中无上绝艺，既然你知之甚详，此事投降。不急不急，我话还没说完呢。方才对招的时候，我发现大师的36招龙爪手练得好像有一点不太对劲儿。好，一句话，你要是破解得了我的龙爪手，我立即回少林寺，从此不出寺门。大师言重了，请出招吧。你要是还以轻功闪躲，这场比武是打不完的。行，晚辈若是再倒退半步，便算输了。好，赢要赢得公平，输也要输得心服。接招，补风、转影、斧筋、五色、劈抗、倒虚、倒残、手绝，80连环。补风、转影、斧筋、五色、劈抗、倒虚、抱残、手绝。什么时候偷学到我少林派的龙爪手的？是刚刚大师教我的。龙爪手是我少林秘学，为何这少年能后发先至，而且出招的手法尽力，方向部位更是稳训兼备，有如数十年苦练之功一般。他真有过目不忘、现学现会的本事吗？这龙爪手如此厉害，必是经少林派数百年来千锤百炼，是可说是不败的武功。只要我学了乾坤大挪移后，能很快地记住他的招式，一样化葫芦，以龙爪手与他对攻。若真要以别的拳法取胜，当真十分艰难。好，我就以正化反，倒着打。倒着打，好，以正制反。罢了，曾施主的确比老衲高明的多了。晚辈是以少林派之武功胜了大师，对少林派而言并未失威，今若以其他招式，恐难占得大师半点上风。曾施主仁义胸怀，老衲既感且佩。晚辈犯上不敬，还请大师恕罪。这龙爪手到了曾施主手里，竟然能有如此威力，日后有时间往驾临敝寺，老衲要一尽地主之谊，多多请益。不敢不敢，少林派武功博大精深，晚辈年幼学浅，还盼来日有机缘请大师指点。阿弥陀佛。不知前辈有何见教？他是华山派掌门显玉通，武功平常，诡计多端呐。曾少侠请了。你谭中穴中我丧门断魂钉，最多我三个时辰。曾少侠虽神功盖世，连拜昆仑空童，甚至连少林神僧也甘拜下风，但终究还是败在我华山派之下。原以为有人可以带我明教出头，眼
看着就要化险为夷，却遭人暗算。天耀亡我明教，夫复何言呢？我等就是拼到最后一口气，也不让六大门派顺心如意。我们六大门派不会顺心如意。好，慢了，当作是这位小兄弟他没事。他明明中了。一定是以乾坤大挪移来挪穴移位，所受的只不过是皮肉伤。师傅，好好